早晨大家好，今日由世纪廿一语田地产 Judy 为大家介绍一个大埔太和区的大型屋苑帝欣苑。这个单位呢是三房一套连车位，实用面积是1019尺。好啦，我们看看个大厅先。哇，超巨型啊！这边是一个饭厅，有一个大窗，隔篱是客厅，客厅望出去是一个公园，绿油油的山景非常之舒服。而楼下有一个门跑径，朝早可以在这里跑步，空气非常之清新。好了，带大家看一下睡房先。首先这个是小朋友房，可以摆3尺至4尺的大床，旁边可以摆书柜和衣柜。另一间大小小的客房也都是可以摆4尺乘6尺或者5尺乘6尺的大床。好了，这个房已经做了一个超巨型的衣柜，可以有桑拿的空间。房望出去是一个街景，对面是大埔花园，非常之宁静。主人房可以摆大床，可以做到3边落床，旁边亦都系摆咗一个超巨型嘅衣柜。好啦，主人房望出去个景观同厅系一样嘅，主人房嘅浴室装修非常之新净，采用旗杆，有窗，光线十足，空气流通。好啦，带大家睇一睇另外一个洗手间，一个客厕。即係裝修得好乾淨，旗杆有窗，最後帶大家睇下個廚房先。廚房裏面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工人陶瓷嘅。这个单位是密室单位，一梯两房，私隐度非常之高，亦都做咗很多收纳的橱柜、洗衣机位。好啦，呢个是个工人房。好啦，有興趣的朋友請向世紀廿一語田地產查詢，多謝。